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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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恭喜你啊！已经五周了，胎儿很健康。五五周，那个小白点就是胎儿。 啊，谢谢您啊,啊，不客气。怎么了？嗯。嗯。怎么了？嗯，医生说，我怀孕了。喂。 真的，说已经有五个星期了。我马上回来。啊？你明天不是还有事吗？我马上去机场赶回来。你在哪里？我正准备开车回家呢。别开了，停在原地。我让你叫他去接你。嗯。 我的老婆跟孩子呢？嗯，你现在的孩子还是个小豆芽哦。就算是小豆芽，也是不同凡响的小豆芽。 我们真的有孩子了，但是还是因为对当地的投放流程不熟悉，有一定的沟通误差，才产生了超支。核算下来超了预算。 一百万左右，老板，没事，是可以接受的范围。这次大家都辛苦了，帮我跟广告部人说一下，这周我请他们吃饭。我还有个会，先走了。刚才是。 笑了，嗯、对呀，老板笑。赶紧通知部门人写检讨。哎。哎 回来了，今天过得怎么样？今天一天都做了什么呀？跟小鹿姐逛街啊。你没事不要总出去逛街了，人那么多，很容易磕到碰到。小鹿也是个毛手毛脚的人，你们两个毛手毛脚人在一起，想想就可怕。以后想要买什么东西的话，直接跟我讲就好了，没什么事啊，千万不要。年青。 我好饿呀，想吃西红柿鸡蛋面，现在就要吃。好，马上。小露姐，怎么啦？ 今天回来没有举行那个仪式感，这就说明他对你们的婚姻开始有安全感了。啊，太快了，这也太突然了，突然之间就消失了呢。嗯，可能是因为孩子的关系吧。孩子，孩子一出现，就让他感觉自己不但是个丈夫，还是个父亲了。嗯、这种双重的责任感，加强了他的安全感和认同感。 就不再需要用外界的东西来承认自己了。哦、嗯。